你敢相信吗？这条鱼在一夜之间长出了诡异的黄斑。很多朋友啊，这两天就一直在追问我得了重病的大鲶鱼怎么样了。怎么说呢？我就感觉这个事情发展到现在啊，有那么一点邪乎，你们知道吧？就在给鲶鱼用完药的第二天，大鲶鱼全身长满了那种疙疙瘩瘩的东西，并且伴随着霉变腐烂。当时我意识到应该是一种细菌感染导致的，但是现有的药我都用了，没办法，最后我选择了往鱼缸里下了一把盐。其实呢，我选择给大鲶鱼下盐也是处于一种拿死马当活马医的心态，因为我给它用了消炎大白片还有其他很多药都没有起效果，反而起了反面作用，所以我才给它下了盐。但是当我给它下完盐之后，直到今天我所看到的现象真的令我有一些惊讶。就是你敢相信吗？这条鱼在一夜之间长出了诡异的黄斑，真的不是我大惊小怪啊，是因为第一，它身上这种斑点我从来没有见过，我养了这么久的鱼，这么长时间我从来没有见过这种黄斑。第二，只是我在下药下盐的第二天，前一天它身上还是满身的都是溃烂，看到没有，现在基本上已经看不见了吧，但是一夜的时间溃烂没有了，捞近点给你们看来，一夜的时间身上的溃烂没有了，但是长了这么多黄斑，看到没有，我用手扒拉抠不掉啊，看到没有，就是黄色的斑点这么多，脑袋上还有，尾巴上还有，而且它尾巴上之前有那种霉变，现在没有了，发现没有，然后身上的那种霉斑全没了呀，不好捞哎，我这捞过来，这里还有一点印子，就是你们有人见过就是这种情况是怎么产生的，怎么会发生这种情况的？第一天身上还有那么多疙疙瘩瘩的，全部是霉斑，就是发霉的那种，然后我下了盐，一夜过后就变成这样了。给你们看他的嘴，他的嘴好像也有变化啊，嘴在哪里？嘴在这里。哎呀，这玩意实在不好捞。哎，这个行动蛮迅速啊。哎，有种大病初愈的感觉，现在，哎，别动，别动，看他嘴，哎呀，我给你弄出来看，看到，不好看，这样不行啊，这样实在看不到，来上绝招，我非给你弄过来，让你们看清楚了，看到啊，先给他弄到这个框里面来，呀，他不行的，这样转个身不行，我必须让他转过来才能看到嘴。害怕了，往里面躲呢，我必须让它转过来，黄斑我们是可以看得到的啊，但是看不到它这边嘴，它这边嘴当天烂得很严重，你们发现了啊，很多朋友都发现说有点恶心，我也看着恶心，好，就这样，哎，别动，哎，还能转得过来，我就这样扣在这个钢壁上给扣紧了，看它嘴，看到吧，现在不是那么恶心了，虽然还是烂，但它这个肉没有这么快可以长得好，但是大家现在可以好转过去了，就是我们可以很明确的看清楚，很清晰的看得见，它的嘴上面虽然现在还发红，还有那么大一个缺口，那都是当时这个细菌感染霉变，然后所把那个肉所烂出来的一个窟窿，但是现在它没有再继续恶化，还有一个呢，就是没有长霉，什么时候能长好这个嘴，现在我们也说不清楚，我现在就是最纳闷的，不是嘴让我控制住了还是怎么地，或者是说他身上之前那种霉色的斑点让我们控制住了还是怎么地，就是什么原因导致他身上长出这么多的黄斑，很想不通，我非常非常想不通，我有很大的疑问，我想屏幕前的观众朋友们应该也有疑问，第一天身上长的是全部是霉，对吧，你们从视频中也可以看得出来，我当时我有视频记录，然后我下了一把盐过后，第二天就是一夜之间的时间，看到没有，这个黄斑很清楚吧，就像是你得过了那种病，然后所怎么说呢，皮肤像被治好过以后留下的疤一样，是不是这种感觉，但这个黄斑会不会好啊，我又不太清楚了，所以这个问题今天我还打算给他下盐，我再下一次盐看一下是到底是个什么情况，明天后天我估计这东西就能出结果了，就是这个黄斑会不会好，会不会一直留着，或者说如果我盐下多了它是不是会变成一个黄色的鲶鱼呢，那兄弟们这个鲶鱼的身价我跟你说
那就翻番了，翻多少番都不知道了。我第一次给他下的盐差不多也就是这么多的量吧，就下这么多的量。今天我还给他继续给他下盐。还有一个就是这个鱼出现这种现象啊，让我明白了，无鳞的鱼在生病的时候也是可以下盐的。一开始我真的不敢下，我下得很小心。就是有鳞的鱼，大家很多人都说嘛，对不对？很多养鱼都说，鱼在没有鳞的情况下，如果生病了不能下盐，有鳞是可以下的。但是事实证明，不管它有鳞还是没鳞，下盐一样可以遏制住它身上的细菌。我想就是这么一个情况啊，兄弟们，盐已经下进去了啊，好不好？还有说它那个斑点到底会成什么样，会不会消失了，还会继续扩大啊？接着往后看，后面还会有的。就这样，散会。